欢迎我们今天的特别嘉宾，准备好了没有？我们准备好了没有？特别嘉宾，我们今天的特别嘉宾，他本身是一个法律顾问呢，而且他非常专业，在这方面也是我们的 HRDF Certified Trainer。在这方面除了在职场上，扮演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之外，也是四个孩子的妈妈哦，好不好？所以我们今天真的是要向我们今天特邀的一个嘉宾来学习，好吗？好，话不多说了，我们今天就邀请我们今天特别嘉宾，掌声鼓励 ，Jessie， 欢迎啊、大家好。那我本身呢，就是任职于法律顾问，那么专业就是在于劳工法方面，那还有当然就是 HR 方面。那其实呢，除了是一位职场女性，那我也是四个孩子的妈妈。那我的孩子是遍布不同的年龄层，一个是16岁，一个12岁，那还有一个就是4岁和3岁，所以基本上我都必须要处理不同阶年龄层的孩子。我们很多妈妈们都想了解说，我们再回去刚才我们所说的，今天的话题是在于说，我们怎么样叫做当我们迷失的时候，尤其是在职场上的一些妈妈，很多时候无论大小事物，总是在有些妈妈可能她们在基于天生的母爱之下，会觉得哎，我什么事情都是为别人的操心，对不对？有时候家里有什么好吃好用好玩的，都是先留给家人，留给孩子，但自己最后是永远是最后的那个人，对不对？所以这个我觉得在很多时候就是在妈妈当着角色当中会迷失的这一块，我觉得这个是我所谓的这个定义。那 Jessie， 你的感觉是怎样？我的确，我也是会这样子认为。从一开始的时候，以前我就是会那种，就是什么东西都是为孩子、为家人，就是操心，或者是什么东西都是让他们先吃。那么过后的时候，我发现了，当我们一直不停的给的时候，反而他们就认为理所当然。那我觉得从教育方面，其实这样子的母亲是不合格的，对我来说，所以那个时候我觉得我自己本身很不合格。为什么？因为连孩子都不懂得尊重你，连他都没有想到你的话，那其实身为一个母亲是得不到尊重的。那过后我就调整了我自己的心态，那我让他们知道，就是什么东西就是有的吃的就要献给长辈，那你吃什么你都必须想到你的父母啊、你的公公婆婆这样子。那我就开始教育他们，那之后我就发现，然后还有一样东西就是不要帮他们做，而是什么东西都是要让他们自己去做。那现在我的角色比较像后母的角色，就是我会叫他们去倒水给我啊，或者是我不会帮他们做，反而是他们必须帮我做那一种，那反而就是训练他们，那他们现在就会想到做什么，他们都会想到，哎，妈妈先。哦，哇，这个也是经历了几年，我慢慢的调整过后，我才发现，哎，其实这招才是正确的。那你会 involve 他们做分担家里的家务事吗？对，会。如果打个比方，叫他们自己洗衣啊、晒衣啊，因为有的时候出门的时候如果没有嘎嘎的话，那他们就必须自己做这些事情。那有一些事情他必须自己整理的，我都会要求他们。然后好像如果我在家的话，我是不需要去倒水来喝的，我都是旁边拿一个孩子在旁边，就是我要喝水，他们必须去倒给我喝。太好了，哇！你训练他们就自动自发去先尊重长辈，去先 serve 你们。对，因为我觉得，尤其是可能我们，传统华人，就是很多时候我们都觉得，哎，小孩子先，我们就给小孩子先吃，那什么东西都是小朋友先。到最后，我觉得我们不停的给的时候，他们也习惯了不停的拿了，反而他们就不会站在其他人立场来想。那个时候其实我很受挫的，有一天的时候我就大受打击，我就觉得，哎，为什么他不会想到我？过后我才想到，原来是我自己导致这一个动作的，所以过后我才慢慢的调整过来。哦，原来是从小我们如何去培养他们，就是他们长大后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态度，对不对？要说看回母亲的这个身份来说，以前的年代跟现在年代很不一样，对不对？那你觉得在母亲这些家庭中的一个妈妈的一个角色啊，怎么样随着时代跟文化的改变，甚至现在我们很多时候是已经是冲破电子时代了，已经进入到 AI 时代的时候，跟以前的那个年代的时候，他们在教养方式啊，或者是育儿方式，好像就是你本身就会自我审视说，原来我怎么样教导出这样的孩子，原来是自己本身的问题。我觉得这个非常重要，而且你能在很短时间内就会想出另外一个解决方案出来，而且很快的时间就把整个态度跟习惯跟整个家里的 culture 又重新再建立起来，这个很厉害，真的是很厉害。所以这你觉得这现在的年代跟以前年代妈妈的他们在牺牲自己，或者是因为我觉得在母爱跟牺牲的方面都没有很大分别，只是在当中教育跟教养方面，你觉得分别在哪里，或者是社会上对于妈妈的角色的观点在哪里？我觉得以前的妈妈可能就是会很注重于做家务，那么就是照顾家里的一切，所以导致他们没有真正很多时间去陪伴孩子，可能就是有在家，但是他是属于那种很忙，必须要煮，然后收拾，然后就是照顾到家里井井有条。那我觉得现在的妈妈不一样，是在于如果讲在职妈妈的话，很多时候都没有时间嘛，那可能就是家里有请佣人还是什么，至少有嘎嘎可以帮忙做家务。那如果经济许可的话，就是钱可以解决的，就用钱来解决那种。那么会 spend quality time 给孩子，这个很重要。还有就是以前妈妈可能就是用她以前的方式来教育孩子而已，但是我们现在妈妈呢，我们第一我们会看书养 ，OK， 然后还会就是可能去上一些
育儿课啊，或者是接触很多的 social media， 去看到底这一个年龄层孩子遇到这样问题应该怎么样处理。所以变成说我们现在的妈妈会，如果问我来说，会觉得会比较容易 in the sense that， 因为我们科技很发达嘛，那我们有很多的资讯，所以我们懂得怎么样处理不同的事情。但是如果以前的妈妈基本上根本都没有时间，就是为了家务，为了家里而忙而已。嗯，这边 Jessie 给大家 wrap up 一下，就是分享什么样找，除了找回自己之外，刚才 Jessie 教了很多招数之类，这样 train 他们起来嘛。那我们除了把他们 train 了起来过后，再找回自己当中，再怎么样找到自己，同时你的 me time 啊，或者是你平时怎么样去爱自己，在这方面讲一下。嗯，我身边朋友都讲我很厉害爱自己耶，就是东西我觉得很多时候可能很多女生会觉得说，哎，这个东西很贵，那个东西很贵，会很不舍得卖给老公孩子，可能就是不会眨眼睛。但是 for 自己那些 product skin care 还是什么，就会觉得说哇，好像很贵这样子。我觉得头发也好，皮肤也好，就是这些东西我们需要让自己感到开心的 ，OK， 然后让自己看得更就是更好的，把自己变得更好的都应该要投资，这个我称为投资啦。然后还有包括就是脑袋也是一样，就是可以继续进修。其实我第二张 degree 也是在我生了两个孩子之后我再出国念书的，所以对，所以变成说就是就算有孩子我还是一样可以继续念书，继续自我增值。那我觉得脑袋也必须要投资，然后好像香水啊、口红啊一些小东西可以让你每天觉得啊很开心，那就去做，不要说钱拿来收来就是为了孩子未来还是什么。其实我觉得每一个孩子都有每一个孩子应该走过的路，那当然做工赚钱是为了让他们路好走一点，但是在这个同时我觉得女生真的非常重要，就是要懂得爱自己，要去做头发啊、做脸啊，应该做的就做，然后应该买的东西就买，然后要去旅行就去。所以真的你不怪自己的话，你还别身边的怎么样去爱身边的人呢，是吗？所以我们整天都是说，哎，一定要 self love， 是我们常常推崇的。那我们今天就到此为止了，非常非常感谢你 Jessie。 好，谢谢，对，学到非常多，感恩，拜拜，晚安。啊，我还在。那我们今天正式进入我们的 Claire 的小学堂。我们刚才开始的时候有想到说，我们在后面尾段的时候有彩蛋，对不对？所以彩蛋还在后面哦， OK。所以我们讲到说今天我们小学堂学些什么呢，小学堂跟因为我们今天也是讲爱妈妈爱自己吧，所以我们爱妈妈怎么样去爱自己，身为妈妈尤其是我们职场的妈妈，对不对？那职场妈妈早上出去工作啊，那我们要下班回家要照顾孩子，所以我们除了利用刚才 Jessie 所教的怎么样把孩子训练起来独立自主的招数用起来之后呢，我们妈妈回放工回来的时候 me time 要怎么样，再忙也要爱自己，也要疗愈，对不对？也要才能够越来越开心，那开心的时候就会越来越漂亮啊，对吗？所以其中一个方式学会泡澡，没有我们马来西亚都有各家的有浴缸，坦白说没有浴缸怎么样泡脚，就是拿一个桶就可以泡脚了，是或者是一个洗脸盆，或总之你可以装水的东西，然后放脚进去就可以泡脚，就放温水进去就可以泡脚。那它的好处在哪里，就可以促进我们血液循环，甚至可以排毒，让我们身心达到非常健康放松，还有疏解我们的一整天的压力。最重要我们滋润皮肤哦，当我们血液循环的时候皮肤就会变好，而且促进全身的代谢。当我们放松压力的时候，真正达到整个身心灵的疗愈的整个放空，我们不只是放松哦，就是让自己脑袋放空的意思啊。晚上一定会睡得更甜更香，更容易的入睡，因为当我们把整天的一个压力把它放下来的时候呢，而且全身的这个全身的代谢啊，还有血液循环的之下，还能够好好的把毒素排出体外，这个就是由内到外全身身心灵的一个好好的放松跟疗愈。那当中呢除了这个 buff bomb 之外，怎么样泡脚呢，就是用我们的这个 buff bomb。 那如果还不知道，我们终于在去年年底推出我们十年以来第一次推出我们天然的芳疗精油所手做出来的这个泡澡球，非常非常的香，还有疗愈，而且它在你的这个泡澡的时候呢，能够非常的让自己沉淀在里面。这个看到自己很大片的一个玫瑰，我们放的是玫瑰的这个花瓣呢，非常非常漂亮。所以在结合身心灵的这个沉淀方面呢，可以让自己结束的非常疲惫的一天，那好好的这个一个睡眠时光，也可以从中的去让自己的好好的放松，对不对？那这个泡澡除了我们用的是玫瑰天竺葵的精油之外，我还有薰衣草精油，还有一些花香在里面，然后使用的海盐真的就是能够帮你达到就是排毒跟血液循环的这一块，所以都结合全天然的一个我们的所有的天然的原材料跟那个配方在里面哦。那我们来到我们的精油的学堂，彩蛋来了，就是芳疗精油小课堂。所以这边呢我们会开始分享很多不一样的一些芳香精油的一些使用方式，所以我们配合今天的主题妈妈爱自己的配方呢，我们可以使用什么，就是玫瑰天竺葵的 Rose Geranium 呢，你放五滴，然后依兰放一滴就好了，因为它的香气呢有时候对某一些使用者来说会相当的有过于的浓厚，所以
如果你喜欢你 Lang Lang 的话，你可以再加一点，我这边放一滴就够了，如果你看你自己的喜好度。那 Clammy Sage 呢，这个快乐鼠尾草它本身对于妈妈们的这个女性保养来说非常的重要，它的功能呢能够平衡我们的这个除了我们的子宫保养之外呢，也可以平衡我们的荷尔蒙，女性荷尔蒙。所以这三个再配合我们的花香，所有的花香精油对于女性保养都处于都有着非常非常强大的功效。所以王老师运说非常推荐 Rose Geranium， 对，有很多人都非常喜爱 Rose Geranium， 它有淡淡的 Rose Geranium， 它其实是玫瑰吗？它不是玫瑰。那再分享一下小小的小知识，那这个玫瑰天竺葵跟玫瑰的分别在哪里？玫瑰跟玫瑰天竺葵它是两种不同完全不同的花， OK， 不同的花类，都是花，只是一个是玫瑰，一个是玫瑰天竺葵，它是天竺葵，只是这个玫瑰天竺葵呢它的味道跟玫瑰非常的相似。所以如果有使用玫瑰精油 的用户来说，都知道玫瑰 Rose 的 Essential 非常非常的贵，对不对？它是天价其中一个非常最贵的其中精油的其中之一种。所以玫瑰天竺葵也有一个称号叫做穷人的玫瑰，或者是平民的玫瑰，平民的玫瑰。因为有时候如果是我们用不起那个，或者是我们觉得哎呀玫瑰精油太贵了，所以我们就使用这个平民的玫瑰，就是 Rose Geranium， 它有着非常接近 Rose 的一个香气，所以而且它在这个女性保养方面的功能非常强。除了在所以这我们现在荧幕上所看到的这三个精油，在于女性子宫保养啊，在于平衡我们的荷尔蒙方面都非常有效。所以能够怎么样去使用呢？这边教大家怎样子使用方式。这个 blend 这个配方，你可以把它滴入你的浴缸，你可以泡澡。哎，我们这边也分享一下，原来你不喜欢这精油代表什么？有意思的哦，它是有代表性的。原来你当你不喜欢这个精油的时候，是你很需要它，代表你非常需要它。精油给你的这个能量是能够帮助到你的。所以如果你不喜欢某种精油的时候，你要常常去用它，你要去打开心房去尝试去接受它，因为它的能量会适合你当下所缺乏的那个能量。比如说举个例子我现在讲的话越讲越深入了，我把芳疗师的知识都带进来了。比如说如果你不喜欢薰衣草的话，或者是你不喜欢 Elaine 所代表的能量就是热情，很奔放，很自由。所以可能如果你不喜欢它的话，可能你在这一方面，你在现阶段的状态当中，你缺乏了一些热情，可能你缺乏了一些自由奔放的一些感觉，可能你在环境当中被拘束、被限制、被控制住，发挥不出你自己的那个你想要脱开这个约束。所以这个就是其中一个例子。所以当我们不喜欢某种精油的时候，可以去深入的去探讨说，原来这个精油代表什么能量呢？需要的话可以来找我，我可以给你解释。可非常感谢大家留守到今天，就跟我度过知识满满的一个晚上，大家一起学习是我最开心的一个部分。OK， 我跟我一样，我都跟你每一堂课都在一起跟大家一起学嘛，对吧 ？OK， 那我们下一个环节也今天讲妈妈，下个月讲爸爸，好不好 ？OK， 下个月爸爸，所有爸爸妈妈都依然一定要进来，我们也是跟我们的专业的嘉宾一起学习。好啦，祝大家有个愉快的夜晚，美梦，拜拜，晚安。